先记录一下停车场。今天天这么好，能不能走了呀？你怎么这么爱墨迹？C3 Polo 和一系这是一个规格的。哦，你看23点到早上5点不让停房车，这边都已经写好了。哎呀，赶紧走吧！往森林里面走。他这么演下去，都能把你送回国，然后去做一个哀悼服。那个树什么树啊？远处那3棵，感觉那个树叶子到时候是要变色的。我们今天就在森林里面常走。前面这个路就是刚才开车过来的那条大直路啊，那条铺装路面。过来看一下。哦，前面是个狗狗乐园，他们刚才好多人牵着狗。又有车过来了。这边骑自行车的人多。停车场在那儿，这边是有铺砖的路。这个是一个狗狗乐园，很大的，超级大。这个狗好瘦啊。这附近就飞到这儿，就飞到前面那个电视机，就停在那儿。我过去看看。这条路，看到它降落。这条路走到底，那个围栏，那个围栏里面不就是那个军事，那个相当于一个部队呗，对外不开放的。哦，右边还是那个狗狗乐园。你看这个大狗，还有一个那么小的。这个狗狗乐园太大了，它的狗在里面，主人要不弄的话，一杀手在里面。哦，后面还有一只大的，后面还是大狗。阳光透过那个树叶缝隙洒落在林间，地上面全是那个青苔。这都是那种巨粗无比，那个三毛榉树。真强的！我们已经走了个很长很长的 L 型了，走到这边头了。走到头这边就是有围栏，里面就是说的那个军事基地。是一个部队，反正以前我拍过，这边部队什么单位特别大。那边当时在那个城市那边的军队里面全是军车，那些军队的训练设施之类的。往这边走走看看，这路比较干嘛，叶子都没开始变色，还是绿色的。这样天气这样看的话，完全不像是深秋。你到最后也就走到那个冰蛇的跟前，那个下面也好远，还掉到它又不是在那个冰川上面走，冰川上面走，他们有这个节目，他们有一个在看什么地方，就是在那个叫什么，叫那个，反正我们经过那个口的那山谷那个口，你要右拐，我们没进去，要进去的话。它那边是那个最大的陆地冰川，那个欧洲，它就有很多那个项目，人家那个专门的专业向导，脚上面穿的那个钉鞋，
就是排着一个队小点上，排着一个队，就跟着那个在那上面走的。哎呀，阳光太好了，今天。你看这个，因为张家地刚收过，好多乌鸦在这个田里面。哎呀，天太好了！这走到森林边界，是一个边界，2个入口。哦，这个地图它把那个上面没有，这有一个入口。我们从这边走过来的，然后这个方向又是一条，相当于贴着这个森林的边缘。现在这个季节雨水特别多，森林里面就很潮湿。我们在这里面就看到很多那种小蘑菇，不过这个蘑菇一看就不能吃的那种，就这种一个小伞状的这个。好多小鸟在叫。你看这个小伞状的，一个手指头细，特别那个薄的那种。然后路上面老是看到那个屎壳郎，还有一个毛毛虫，看能不能还能看到。看来一路走老看到屎壳郎，那个比较多。哎，看到一个活的，就这个，在爬嘞。哎，看到我在拍了，听到声音了，它就在装死了不动了。用小棍子挑它一下，挑逗它一下。哎，它真能装死，哎，人4脚朝天了。毛毛虫刚才看到2只了，绿绿的，身上面那个毛那么长。头顶上面那个鸟在叫，呱咕呱咕的叫，不知道什么鸟，能听到吧？